около находится300平方公里土地。大家好，我是高启明，我是乌克兰人。今天是2026年2月21日。我觉得，在我看来，最近乌克兰有2个非常大的成功。第一个，乌克兰军队在乌克兰南边，在扎波罗热州拿回去了300平方公里以前被俄罗斯占领的土地。乌克兰军队没有那么大的成功很久。第二个，昨晚乌克兰的火烈鸟拜访了一个俄罗斯的军工厂，离乌克兰边境大概是1800公里。那个工厂平时生产弹道导弹。我觉得乌克兰的火烈鸟和那个工厂进行了谈判，根据现场上的农业谈判过得不错。